金管会主委也上了诈骗集团的广告页面，哦，结果搞半天他这是选择性的执法。有个很严重的问题要跟大家讲，就是说投资诈骗理财，哦，在这个我们的社群还有我们的 LINE 群组上面，哦，一直跳出来，那可能你就会误信是因为有名人的肖像，名人在误导，但他不是名人本人。我们现在来看，哦，这个是陈文茜的肖像被盗用，哦，说可以投资理财，还有 TVS 的 logo。 这个是廖小军，哦，他也在喊没良心，哦，因为被盗用，白冰冰开直播也在骂，哦，所以大家不要上当了。还有这个是虞美人，哦，等等这些名人，那他们明明就是被盗用者，但是呢，委员你有跟政府官员反映，但政府官员去跟脸书反映之后，结果只把黄天牧金管会主委的照片给下掉，金管会主委也上了诈骗集团的广告页面，哦，结果搞半天他这是选择性的执法，这可以跟我们讲一下那个状况。对，那在各自被滥用，我们其实收到很多很多的一个民众的一个受害的这个陈情，哦，那其中呢，我们刚刚在前面有提到，就是他的可能始作俑者之一就是简讯十连制，因为当时在疫情的时候他要求大家去扫啊，所以就把所有的资料呢就已经透过这个网络的关系呢他就散布出去，所以很多人的个资呢全部都被盗用。嗯，那我们看到从这个简讯十连制之后呢，就陆陆续续的发生，你不管是电话上面的诈骗啊，然后再加上后来还有网络上面的诈骗，然后我们就有反映这样的情形。那尤其呢是在这个疫情的期间呢，这个民不聊生，经济非常不好，所以很多人呢因为失业或者是无薪假，所以他就转向了股市。那尤其很多的年轻朋友也是，他就转向股市，转股市之后，但他对于他这些的东西呢他并不熟悉，所以就有一个新的手法出来了。这手法呢就是利用名人，因为我们知道有很多人的这个名人呢其实他是非常专业，比如说运芬他是一个财经的专家，是，所以大家看到说哦这个是运芬推荐的，或者是陈文茜推荐的，或玉琴等等，或甚至这些他都会觉得说嗯他们讲的有道理，因为我才发现他们讲的东西呢都很有逻辑，所以呢他推荐这个个股之后呢我就跟进，就后来发现呢都赔，都赔了之后呢，他们就有一些人呢，当然他因为比如说喜欢这些的名人，他就摸摸鼻子就算了。所以有这个老百姓受害，对，跟你投诉。对，老百姓受害完之后，其实名人也受害。为什么？我们就以这个那个夏云芬来讲哈，以他来讲，你知道他有多可怜吗？他呢就被这些受害者当成他是共犯。当成他是就是他在诈骗，你知道，所以他还要出来讲说不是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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，然后我们就在国会里面，我们就给这个黄天牧黄主委看说，哎，主委你知不知道连你自己啊的照片推荐各位，你金管会主委可以这样做吗？他当然是震怒嘛，对，他当然震怒，就是说因为炒作股票，他或者是不要讲炒作股票了，如果说你是做任何的投信投顾的话，你还是要有执照。你想想看，我们的金管会主委去推荐个股，这是多荒唐的一个事情。是啊，在国外全球绝无仅有。好，对，那我们在国会里面就跟这个黄主委报告完之后，他很生气，生气完之后他会立即处理。嗯，可是我们傻眼的是什么？他立即处理的结果呢，是他的诈骗的照片呢被下架。嗯，所以他的问题解决了。可是我们的这么多，我们还给他看说，陈文茜也公开了声明说那个不是他的。对，然后呢，其他的名人包括玉琴也是一样，他也是讲说这个东西不是他的，夏云芬也是一样。通通都是类似的情形，都要自己出来讲说公开声明，这些绝对不是我的。可是问题是说，当他做公开声明的一个情况之下，这些能够接受到讯息的人毕竟有限，对，其他没有接受到这个公开声明的人，他还是以为说哦，这些有这些很正派的这些的名人的这个推荐跟加持，这个是绝对可信的。所以我们就看到受害的这个件数呢节节上升。是，那我跟大家报告，就是说我们曾经跟这个行政单位拿了这个资料，我们跟内政部警政署拿了资料呢，拿什么资料呢？我们就要求他给我们统计的数字。嗯，这个数字大家可以想象到的是，
表面上面的数字啊，因为没有去报案的人其实更多，可是看到我们到109年的时候，诈骗的这个案子呢，它有2000多件，到了110年的时候，它变成4000多件，到了111年，它变成6000多件，哇！所以你可以看到我们的政府单位有在做事吗？对啊，你应该把钱花在宣传，不要免于被诈骗的这个。是啊，我们刚前面都很高，我们刚才前面的他要去做普发现金，普发现在全民大家都在等，大家都知道普发现金，他现在要做一个网页，花这个钱去普发现金，他要编一个预备金13亿，你把这些的钱用在拿去宣传，不要相信这些名人诈骗，不是更好吗？是，所以该做的事情不做，哎呀，真的是让人家看得很痛心哦。我觉得这个政府到底在做什么呢？没有做任何事情。民间特侦组哪里找呢？你只要在 YouTube 用“民间特侦组”五个字，不管是用手机或者是平板，右上角有3个点点，把它按下来，就有搜寻筛选器，进去里面把上传日期旁边打个勾，按一下，再滑出去就有最新一集的民间特侦组在上面咯，这就是找民间特侦组最快的方法。另外也可以在中天电视的播放清单里面也可以找一下，喜欢的话记得按赞留言分享，就是对民间特侦组和赖小英最大的支持哦。